今天陈朝忠怎么说呢？要来分享一下我的研究，清肺1号。大家都说清冠1号治疗新冠肺炎非常有效，但是实际上得到的新冠以后呢，它会产生喉咙痛，甚至咳嗽，治很久治不好的一个后遗症哦。其实病毒细菌感染到我们的咽喉部，我们的咽喉部呢就会有红肿、发炎甚至化脓的情形。那病毒在身体产生对抗的时候呢，它需要一个根据地呢繁殖它病毒的数量，所以病毒被吸到我们咽喉以后呢，它就会产生一种黏膜组织的破坏，严重的就会侵袭到黏膜的下层。但是当病毒被我们控制以后呢，病毒所受伤的部位呢，它就慢慢的会新陈代谢，但是实际上它需要比较久而且长的时间来修复我们气管壁的黏膜，这个就是一种发炎的反应哦。那这种发炎的反应呢，一般来讲可能会持续1个月左右。那我们新冠肺炎得到以后呢，当它2条线变1条线，变成新冠的并发症或后遗症的时候，很多人会咳个不停。原因在哪里？病毒细菌粘着的气管壁的黏膜持续性的发炎。如果我们在使用药物的时候呢，对于一些像治咳嗽的药物，所谓的抗组织胺气管扩张剂，用了以后呢，会让气管壁更加的干燥，所以要用清热解毒消炎的中药可以来解决我们气管壁的红肿发炎，而达到止咳润燥的作用哦。那清肺1号的处方是什么呢？那就是我们的黄连解毒汤，再加上金银花、倒地蜈蚣、桑叶、菊花、蒲公英哦。那黄连解毒汤本身它就是所谓的中药的抗生素哦，黄芩、黄连、黄柏、栀子，它是一个抗生素的一个中药的作用。另外就是像金银花，它本身有抗病毒还有止咳的作用，倒地蜈蚣是一个非常好的消炎杀菌的一个药物，桑叶它有润肺而且止咳的作用，菊花大家都知道抗病毒止咳消肿消炎很不错的效果，蒲公英呢它也是一个消肿消炎。我们把集合所有这些清热解毒对上呼吸道感染所能够消肿消炎的中药的话，就能够治疗好你的咳嗽。但是实际上这样的药性是偏寒的，我们会加上炙甘草，就是甘草再加蜜水去炙炒，以中和它寒热不均的药性哦。所以我们在清肺1号这个处方里面呢，针对像 A 流感、B 流感呼吸道融合病毒、新冠肺炎所引起的久咳不愈，我们就用这个处方哦。